女人被手枪顶在下巴，她的信仰开始崩塌。男人只是要文件的签名，生命的临界点，他还是选择签上大名。女人叫小美，是一名正义的联邦探员。这部电影叫《边境杀手》，从头好看到结尾，看一腔热血的女主如何变成这个样子。故事的开始，美墨边境的小镇，联邦探员解救人质，他们迅速拿下敌人。小美冲进房间，灵活地躲过一喷，接着将敌人干掉。这时搭档走进来，搭档小黑回头一看，被喷出窟窿的墙壁中有一个像是塑料包住的尸体，他们赶快扒开查看，接着转身捂住嘴巴。房间的甲板内竟是一具具尸体。报告上级后，他们出去呕吐，他们没有找到人质，却在整个房子夹层内发现了35具尸体，而且阁楼和地板下还没查看。长官看出像是索诺拉集团所为。小黑出门继续呕吐。2名警察在仓库中发现一个锁住的地窖，1名警员往仓库奔跑，小美也前去查看。就在推开门，漫天硝烟中，他看到小黑跪在地上，和其他同事的半解身体。这件事引起很大轰动，警方怀疑是毒贩集团所为。尸体辨认需要几周时间。华盛顿方面要求地方解释为何这种事件会发生在美国腹地深处。接着上面派来一些人，他们神秘秘要选1名当地的联邦探员，配合他们一起办案，要求对这些毒贩恨之入骨，一心想要抓住他们的探员。小美符合他们要求，她了解案发现场房产的主人，房主叫迪亚兹，在本市有80多处房产，经营许多正经生意。他也从流言中听说迪亚兹和墨西哥毒品集团有联系。长官告诉小美，迪亚兹就是索诺拉集团成员，他排行老3，他的兄弟叫吉列尔莫，排行老2，表兄弟叫阿拉尔堡，是毒贩集团的老大。老大很神秘，藏得很深。You married? Am I married? Do you have a husband? Divorced? Kids? No. Anything else? 这帮人神神秘秘，小美一头雾水。之后他们再次请进小美，说出他们的目的。这个叫马特的是行动组组长，上面要扩大调查范围，明天要去埃尔帕索附近去审问索诺拉集团2把手吉列尔莫。上司建议小美考虑清楚，可以选择自愿加入。小美在边境工作多年，但只能抓一些虾兵蟹将，只要能抓住今天案子的负责人，她自愿加入。同时在墨西哥的一座城，警察光头一家过着幸福的生活。儿子每天叫他起床，只为送他去踢足球。他会让妈妈做爱心早餐，然后让父亲送他去球场。第二天行动开始，小美来到机场，除了马特以外，还有一位陌生男子。DOD flies around in private jets now. Yeah, you guys don't have one of these? 男人叫亚历桑德罗。交谈中，小美这才知道，他们不去埃尔帕索，而是飞往墨西哥边境。飞机飞向高空，亚历和马特都睡着了，只有小美清醒。期间，亚历下飞机后，有人前来接应，紧接着是一场行动会议，那就是将吉列尔莫带入境内。墨西哥联邦警察会配合，而押送毒品集团2把手，敌人很可能会在交接处动手。负责护送的有德州骑警，还有三角洲特种部队，简直就是全明星阵容。任务分配完毕后，大家纷纷离开会议。一切蒙在鼓里的小美开始不停地问亚历问题，这才得知他曾是一名律师，之前在墨西哥工作，来自哥伦比亚。马特为小美拿防弹衣，小美开始怀疑他们身份。她知道亚历不是中情局的，所以她不准备听他命令。小美想知道即将要面临什么。马特告诉她，你是自愿加入，因为你在凤凰城什么也做不了。再过6个月，可能你扫荡的每个房子都会有炸弹。想要找到幕后负责人，就必须听他们指挥。Yes? Yes. 行动准备开始，直升机直奔墨西哥，5辆越野车紧随其后，驶入华雷斯城，经过一所大桥，即将进入城市区域。墨西哥警察前后护送，个个满配装备。经过一片公园，市民对这种阵势毫不稀奇，坐着闲聊的继续，打球的也没停下。这里每天都有枪声，他们早已习惯，也总会有尸体被吊挂在桥上。城市的中央，突然远处传来枪声，特种部队分析后决定绕道前行。目的地到了，一队人前去带出吉列尔莫。亚历告诉小美，这里不会出事，要动手也是在边境，还有让他注意墨西哥警察，他们不一定全是好人。吉列尔莫被带到车上，接下来开始返回路线，一路不断环顾四周，眼睛发现左边有盯梢车，小美跟着看了下，一辆轿车紧紧跟随。直升机确定屋顶安全，他们即将驶入大桥。通过快速通道，他们纷纷率先进入大桥。指挥者通知保持警惕，由于前方发生车祸，不得不暂时停在桥中间。就在这时，可疑车辆出现，亚历让小美拿出配枪。10点钟方向的红色羚羊，7点钟方向的绿色思域，都是可疑车辆。作战规则是，对方动手他们才能动手，对方有人下车他们才可下车。大桥上汽车一动不动，只有一只狗在不停地叫，紧张气氛十足。红色汽车里的4个人，个个手持枪械，满脑袋纹身。终于行动，红衣男子打开车门，大家纷纷跟下去，迅速将红色轿车围住。接着绿色轿车也被包围，满脑袋纹身男不知所措，不知道到底是先干掉哪个。亚历冲过来，
用墨西哥语叫他们冷静。可满脑纹身男一脸不服，左右看了看。男人被包围，可他拎着手枪，似乎来者不拒。亚历让他放下手枪，他却……他们哪里是特种兵对手？几秒内全部被击毙。小美不清楚他们在干嘛。接着，她看到外后视镜，忽然一人对准她，竟是墨西哥警察。亚历说的没有错，警察也许也是毒枭的人。这时路面已经畅通，他们纷纷上车驶下大桥，留下的是几具尸体。车队通过边境，将吉列尔莫带到基地，押送任务顺利完成。小美开始怒斥马特，他之前可不知会发生战争。马特告诉他，跟你说了，你可以不来。他们是故意制造恐慌，这就是行动意义。开始审讯吉列尔莫，他不会说英语。接着亚历来了，拎着一桶水，他们给吉列尔莫灌满水，然后按压他的膀胱。亚历负责接下来的审讯。小美反对他们的行为，但是只有他们却能深入敌后。他向士兵蹭了根烟，坐在一边抽了起来。一名特种兵要带他去看烟花，他们爬上基地房顶。此时夕阳西下，天边落日晚霞，这里可以看到华雷斯城，那里不断的传来枪声。小美端起望远镜，只见城里子弹飞舞，还有爆炸声。特种兵告诉他，群龙无首就是这个效果。审讯完后，他们要赶快去另一个地方，由小黑担任司机。2小时后，他们到达指定地点。这里扣押了数辆过境车队，客车上的人全部在这等候。马特和亚历需要挨个排查，他们要找诺加里斯附近上车的人，接着剩下的人可以走了。接着亚历继续排查，蒙在鼓里的2人不开心了，他们想知道行动目标，不然就不参加了。Go. I didn't ask you to be here. She did. I walked in. 马特开个玩笑，接着说，审讯吉列尔莫。他说出诺加利斯东边的地道，他们想知道过境的人都避开哪些区域，这样就能找到地道位置了。吉列尔莫没有选择，他只能如实说出，因为送他回去他必死。他们答应他在这里的大牢度过剩下的30年，还有故意制造足够的混乱，是为加快迪亚兹被召回墨西哥见老大，这样就可以通过跟踪他，找到毒枭老大在哪了。His name is Fausto Alarcón del Verdugo. Every day across that border, people are kidnapped or killed by his hand or with his blessing. 这就是行动计划，他们只要不蒙在鼓里就好了。第2天清早，小美左思右想，打开电脑，翻看那座城的暴力事件。墨西哥那座城的一家，父亲光头夜班没有回家，男孩与妈妈共进早餐，接着和搭档小黑来到马特的办公地点。他们找到了一名墨西哥人，通过他确定过境位置就是毒贩运毒的地道。看来吉列尔莫说了实话。接着，马特将要对迪亚兹动手，冻结迪亚兹的账户，加快他去墨西哥见老大的速度。他们锁定为迪亚兹洗钱的女子，接着出门将其制服。注意看这些绑钱的皮套，之后还会出现。作为当地联邦探员，小美觉得可以立案了，不顾反对，转身进入银行。行长告诉他们，他们每天分不同地点存款9000多，这样可以避开一切。但是数目惊人，共计1700万。小美认为可以起诉迪亚兹了，可马特要的不只是这些，让他被召回墨西哥才是行动目标。但小美清楚的知道，他们在墨西哥没有执法权。Now. Can't arrest him. 迪亚兹的家中，他接到电话，他的账户被冻结了。小美和搭档找到他们的上司，将此事说出，希望按照章程办事，逮捕迪亚兹并起诉他。上司告诉他们，我没有权利雇佣顾问，也不能授权跨机构合作，也不能让探员去空军基地坐飞机。这说明马特的决定是很远的华盛顿做出的。如果你觉得我们的行动越界了，我来告诉你，你们没有，因为界限被挪动了。小美一向按章程办事，证据就在眼前，却不能执法。她要去大喝一顿。酒吧内，小黑劝说小美，希望她能像个女孩，眉毛也不修，衣服也不换。他们是多年的搭档，也是很好的朋友。酒过3巡，小黑遇见凤凰城警局熟人，这哥们也离婚了。后来他们变成4个人，接着跳舞。夜深人静后，双双回家。他们正在办点事，突然小美看到男人钥匙链上的皮套，接着立刻推开男人，然后走到一边，赶快去拿自己的手枪。她知道眼前的男人是一名故意接近自己的黑警。小美像疯了一样拿枪，男人只能奋力制止。他看到小美意志坚定，既然发现了他的秘密，那就只能让小美闭上嘴巴。他要将小美掐死。就在这时，一个身影出现在身后，是亚历出现了。马特觉得小美的计划很聪明，虽然这不是计划，小美却引出了一名黑警，通过对黑警的拳打脚踢，还有承诺对他女儿和前妻的保护，黑警说出了身边所有的黑警。亚历来安慰小美，小美讽刺自己，他竟然要和杀他的杀手上床。亚历告诉他，他不是杀手，他只是想知道你知道什么，他们是要找我们而不是你。墨西哥内，小伙叫醒警察父亲，他让父亲送他去踢足球。就在小伙要碰父亲的枪， No, eso no lo voy a tocar. 天亮后，他们发现迪亚兹像是被召回墨西哥了。他们用无人机时刻监视，还有找到地道的建造图。今晚特种部队准备行动，马特让2名探员断后就好了。小美终于知道找他入伙的原因，因为没有本地机构参加，中情局就不能在国内行动，这就是原因。小美从头到尾是一名工具人，即使这样，小美依然要抵达现场。
迪亚兹一人驾车前往边界，无人机定位跟踪监视。男孩的父亲原来也是一名黑警，他负责帮毒枭运送毒品。远处乌云密布，电闪雷鸣，他将前往边境的密道。而这一边，马特的人将要突击隧道，天色即将变暗，山的另一边已经下起暴雨。他们来到指定地点，这段超帅超美，纷纷带上夜视装备。特种部队老大提醒二位，枪口要朝下，别打到他的人。对于他们来说，2位联邦探员应该是菜鸟。夜视已准备就绪，他们分成2队行动。天边一道红线，再到红线渐渐昏暗，这段摄影真的美爆了。这是边境杀手燃爆的一段。特种部队带上夜视仪，满配装备到达美墨边境。落日余晖渐去，夜幕降临，即将便是影片的反转，让联邦探员小美颠覆认知。他们找到标记的废汽车，接着找到地道入口。特种部队靠前，起初没有一丝声音，用匕首解决一个又一个毒贩。轮到小美走过，剩下的只有一具又一具毒贩尸体。之后发生枪战，他们像是胸有成竹，战术干掉所有毒贩。1小会儿战斗后，小美没有跟随大家，而是另辟一条路。此时的墨西哥黑警光头正在不停地卸毒品，地道里枪声越来越近，他要赶快离开这里，可毒贩却要他的车钥匙先离开。就在这时，是亚历来了。就在谢警察枪时，小美也出现到身后。Freeze! Step away from him. Put that down. I mean it. Move away from him right now. 亚历没有一丝犹豫。 Don't ever point a weapon at me again. Catch your breath. Get back. 他让警察双手放在方向盘上，和指挥中心联系。他距离迪瓦兹的汽车越来越近。这时，黑警说了一句话：“特种部队完成任务。”小美出去却直接动手，可是马特不惯着他，他们控制了搭档小黑。马特将小美叫到一边，小美进了错的地道，看到了不该看的。马特不准备瞒着他，说出计划中不可告人的秘密。原来计划目的是为了维持秩序，除掉墨西哥毒品集团后，就只有一个集团统治所有的毒品生意，这样就能控制他们的秩序，将他们一网打尽不可能。除非能说服那20%的瘾君子，叫他们别再吸那些破烂玩意。他们在墨西哥没有执法权，所以交给亚历去维持这种秩序。这一切颠覆小美认知，小美这才察觉亚历应该是哥伦比亚毒品集团的人。马特告诉他，亚历可以帮助任何人做事，只要给他放手干的机会，给他机会找到砍他老婆头的人，找那些残害他女儿的人算账。他是一名杀手，只要给他复仇的机会。此时的亚历已经追上迪亚兹，让光头通过警笛将他叫下。迪亚兹气质十足，他可是这座城的老三，但是警察有眼不识泰山，也只能暂时配合丢掉手枪。按照亚历的吩咐，光头警察走下车。天亮后，他可是要带儿子踢足球。亚历押着迪亚兹离开，公路上留下警察的尸体。阿拉尔孔的住处非常隐秘，他们终于到了。保镖吩咐放行后，接着继续前往里门。这便是老大的豪宅。3名保镖开门接应，可总觉得不对劲，于是向前查看。他除掉3名保镖后，开始潜入豪宅内部。无人机通过热感应确定豪宅内还有6人。进入房子内部后，还剩下5人。亚历看到一家4口用餐，又看了看一旁的保姆，接着大步向阿拉尔孔走去。孩子不会英语，所以他准备英语交流。他每天害别人家破儿王，却在这里安享晚餐。此时全家紧张，气氛十足。老大让儿子们继续吃，很明显，他认识眼前的律师，也知道亚历的家人遭遇了什么。阿拉尔孔的最后一句话。Go ahead and finish your meal. 小美内心很是复杂，忙活几天的战斗，最终竟是为杀手找到毒枭老大。中情局的办案风格颠覆她的认知。就在这时，一个男人来到她的家，他就是边境杀手亚历桑德罗。亚历手持手枪，看到小美会让他想起被他们夺走的女儿。但是此次前来是需要小美签一份文件，文件大概意思是他们做的任何事都是按章程办事。一向遵守规则的小美不知所措，她开始哭泣，可以把手枪对向她的下巴。她知道亚历的残酷和冷血，她没有办法签上自己的名字。离开时，亚历提醒他，建议他去小地方，也许法律还管用。边境是狼群的领地。亚历离开后，小美端起手枪瞄准，亚历回头看向他，两人对视几秒钟后，小美还是在挣扎中放下手枪。亚历说的没错，他在边境只是一只羊。墨西哥男孩看着父亲的床，昨夜父亲没有回家，今天本答应送他去踢足球。比赛的过程中，突然一阵枪响让比赛暂停，可当裁判口哨声响起，比赛继续。他们早已习惯枪声。电影到此结束。
边境杀手，全程不拖沓，剧情紧凑，美爆的摄影，紧张的长镜头，完全不想错过每一个细节。二刷这部电影完全不想快进，每一个细节都很好看。感谢大家观看，我是北京影视，谢谢。